真的能够做到驾龄物美，而不是变相的变成一种盈利。因为从今天现在能看出来的是，他不给你开发票，有很多的还是一些这个商品部啊其他方面的这种售卖，他走的不是医院的账，这些都是 money 的所在。还有一个就是说，在这种整个的过程当中，虽然刚才虽然说不能够提供这个消毒的设备，可是医院本身就是要有很多消毒设备的一个单位，比起其他的单位来说，那么这些买来的商品，如果你提供了设备的时候，岂不是让大家觉得这样的一个医院更能够给我们一个人性化的服务吗？有点这个自助的感，自助式的感觉哈。对啊，心宇觉得这个，其实我觉得这就是一种消费行为吧。比如你到一个饭馆吃饭，它是允许你选择菜单上有的酒水，不许自带酒水啊，有点这个意思啊。我是觉得啊，像待产包这个，如果它是为了产房的卫生安全，这个其实没什么好讨论的。比如大家都习惯，比如说我们去医院去，比如这个打点滴，有那几种可能说就要打好几天的，那个针头什么的，那必须是医院提供的。你说我去超市买个针头，你给我用这个我打，谁敢给你打，对不对？就如果把这个东西视为一个医疗必需产品，医疗必需用品的话，那么必须要符合这个所谓的医疗安全这个线。如果把待产包看成这么一个东西，我认为不能够简单的说它是强买啊，这是第一个我的观点。但是。